是一个3-1的情况。二位觉得第5局他们分钟布局，哎，非洲布局已经出来了。我们看一下啊。A 桌是澎湃太原朱志强对战夏飞77 ，B 桌是飞鸟逍遥对战瑶宝小妖，跟上一局好像没有变化啊。飞鸟战队两支战队还在 B 桌，那么还是比较的自信啊，没有调整自己的方位，虽然一个大比分的失利。希望两支战队在第5局的比赛依旧稳扎稳打，带给我们高水准的一个对决，一起看向第5局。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！您现收看的是《勾勾斗地主冠军杯 SR 夏季赛资格赛赛段的比赛直播。现在进行的是第5局的第一副牌 ，A、B 桌同时开牌较分。让我们先分析一下 A、B 桌的一个较分情况。A 桌是夏飞2分较到地主 ，B 桌呢也是瑶宝2分。让我们将视角转移到 B 桌进行观战，看一下飞鸟逍遥欲战瑶宝小妖。这副牌真的不好打呀。单4、单7、单尖儿啊，3个单，先处理一个单牌啊，因为这4-2大概率会拆，所以3代应该只有一个4-10，所以4、7尖3个单你是早晚要处理的啊。2家位置的牌型更好一点，对，牌力也强一些。尾家位置牌也不错啊，就是首家位置教是最难打的，我觉得。对，但是尾家啊，头家这个2分这个点，可能把2家和3家这个2分点给占有了啊。哎，俩勾大了，那这个牌就可以启动了。哎，3到8一闯，哎呦，拿下。这个牌对勾大了，飞鸟也万万没有想到。是啊。B 桌蓝队先手拿下了一个2分，第一副牌应该是没有分差的一副啊。哇，2炸的牌型啊，首家位置应该会交，对，这个大王瓜炸，还有一条大长顺，哎，3-4还可以啊，还不错。6、9尖的单张，这个牌可以开6了啊，因为它第一没有3代，对，第二呢，其实这个牌你开大了，只有1道牌圈，没错，回不来啊。抬手只见尖儿啊，其实飞鸟更希望见到这个勾 K 之类的，对，我在对子领域我直接就不分先后手了啊，对勾一见3到10命大，对勾可以自己的对勾可以顺电了，是的。啊，看看小妖，好，先表明主跑一方吗？这个对次其实回的理由就是相信同伴有对 K 且对齐。那其实不如自己调整啊，这个对勾，同伴出对勾不一定能走啊。哎，再回对3吗？那这回就没有护送的牌了。哎呦，直接开炸啊！飞鸟这个牌是在，哎呦，那小妖再落一炸的话，吸引小妖的炸弹了，这是。对，飞鸟没觉得你外面有4个2啊，但是好在这个农民的牌不够啊。对，这脾气真暴啊，飞鸟是吧？这个小脾气上来谁也挡不住啊。对，这牌可以看一手啊。对。会不会拆俩9？拆俩9也可以，万一下家是4-10呢？对，哎，3到8也明大了，断6断勾了啊。对，就是。不会是4-10，就怕他对10一个汪一个单儿。哎，对，反正就是你4-10，他就可能概率小一点啊。对，就说飞鸟这个牌还多赢了，看来，应该会赢分吧。好，我们看到 B 桌红队率先拿下了一个7分，等待着另外一桌还没打完。我们继续将视角放向了本局的第3副。得分已经破100了，对，地主胜率仍然高达90%左右啊。他是。第3局没怎么当地主，他那数据是18比17，原来是对第3，对，那好像第3局一把地主没当，应该是，
6、7的飞机，确实有2分的入账，2分入账，没错。继续看一下本局第3副逍遥3分，这个牌还是仨勾带俩5号，对，听到了，仨勾带俩5，仨勾大了有机会春天啊。对，那我再试一个，好，没问题。不行，我再试一个，好。一定要顶大王啊！这个有的朋友说你端这么多张牌，你这样打没有风险吗？但是你要想，另外一桌对方也会这么打，没错。对，如果挨炸，你可能不丢分，但是你有可能出2的话就会丢分。对。这就是咱们复制团体赛和个人赛的一个区别啊。个人赛有的时候你可以求稳，对，我先赢600，或者我现在赢个3分。对，这样可能会更好啊。对，就是拍着胸脯说，我凭牌运，我靠牌运我能进前3。对，但是你打团体赛没有牌运，牌运因素牌运极小啊。对，别说100%，肯定对牌运因素占的因素比较小一些啊。对，就是牌张肯定是没有运气的，因为对只有这个经验啊，经验不同，较分不同啊。对。来，我们看看瑶宝过队伍其实最舒服，他现在是只能是往高了扛。如果有牌权，直接爬1。飞鸟过对尖的想法就是他踩的是同伴的对10，对，应该是要跑的一个节奏。本身飞鸟的规划可能是对8回对勾，撒4回撒9留个10道尖的啊。好，瑶宝就是我尽量打短。对你开的队儿，我不留队伍。对，我不给你回去，我给你出单。对，其实。他也是担心地主有对2，其实同伴有对尖儿这件事儿还是比较明显的。好，顺利拿下。瑶宝这个方位敲地主敲的很多啊，27-4地主了。好，我们继续看一下本局第5副，现在比分是2比0，重庆飞鸟俱乐部领先2分，飞鸟再次3分叫起。这牌整齐度太高了啊！求求牌，3到9，3到9回7道 K 啊，简单7去7收啊。这个牌倒也可以先出单3倒是啊。对，就是因为7打7收嘛。是。我出3，比如打个比方，你顶2了，你打一对9了，你漏尖，你看我炸不炸你？是吧？就是他这个牌先回2也没毛病啊。8道尖只能看着了。对，好，外边还有1张圈，1张 K， 2张尖啊，就等着了。现在是7。飞鸟其实他现在不动的理由就是我不相信我出3到9，你正好下家能管我，你不管，那你大概率就没有，你没有我就看你2眼，是吧？我不着急，我看你2眼，对，除非你是11顺，你不好管我的7顺，对，你管完剩4张单啊，你不好管。看看这个2接不接，好，刚好。顶9道尖就会炸了，剩11张牌3到7啊，2家的牌张数不够了。对，现在就是不用考虑了啊，一个6张，另外一个也是6张啊，你肯定管不了7张了。对，直接开炸。对，飞鸟还是非常相信自己的行牌收集的信息的，因为对你要能管你，没准第一手就管我了。对，飞鸟太稳了。对，就是他身上起伏非常小，为什么他拿到这么多大满贯呢？可能有的选手打的也非常好，但是可能打的100副牌，他有10把失误。对啊，但是飞鸟可能只有3把，只有5把，这就是他获得好成绩的一个关键。没错，不让自己100%的一个胜率，他绝对不下。对，我们继续看向本局第6副，逍遥3分。这个牌6圈尖王，哎呀，不好进，这得1圈进去4张才好跑。哎呀，直接见尖了，那肯定会拆2啊！这下家必须得打掉。对，他为什么不进王啊？因为9道 K 不大，主要是你不可能说出对4回对尖啊。没错，再见尖可以继续拆2。9道 K 大了。逍遥就是让对手多次调整小单牌。对，但是，哎呦。整个虚招，他不想出撒气爆小王，
他想让你大王打我，我来控单双。就是换过来说，就是大王不管你，你还得出3期派妖王。对，是吧？你穿不进。对，对。你看，不管你，你肯定就还是撒7怪王，除非这时候你出圈儿，见 K 下2也不够啊，不够了，只能打对4了，应该是。哎呦，还真出个圈儿，那瑶宝要出 K 的话，地主这个牌力还得调整3次。哎，下2对他太有利了。对呀，他尖儿，他再见单上2就单双都不过， 5顺6顺都不过了。对，全控。对。瑶宝也没问题，瑶宝的视角知道同伴有大王，没错，所以说他肯定是要起单张。对，但是如果他判断同伴有大王，那你这个2就越级了。对 ，K 最合理的。地主有俩尖儿嘛，你出一个尖儿，同伴出一个尖儿。那你 K 他尖儿你2，同伴再吃掉地主的一个尖儿或一个2，那你们在对子上就有机会了。对，这个斗地主这个越级这一点啊，其实非常关键啊。他这牌局会演变成什么？地主出圈儿，瑶宝进 K， 地主上2，大王只要管，哎，出单，地主就不太好走了。对，地主对尖必拆。是的。来到第7副多炸牌型，小妖2分，这个牌要拿给周志强，头家又3分了。就是不同的选手，他对同样牌型的理解是不同的，所以这也是我们复式团体赛的一个魅力啊。6、8、10的对子，3、4的单张，哇，好难呐！如果给手家的话是补1炸，对，哎，给手家补完之后还挺好打。对，3、6啊，极北加强，4个5，4个2，对。这个牌开对6，瑶宝就做好了4带2的准备了。这个单3单4你过去太难了啊。对，那瑶宝这个牌一旦达成4带2的这个牌型，可能就就没有想到这个外边有炸弹啊。对，哎，还拆，哇！飞鸟现在应该是保留不了这张3了吧？对，3应该保留不了了。好，看逍遥，哇，扛这么小啊！过钩啊！瑶宝准备保留3个10了啊！可以啊，瑶宝这个牌处理的到这个位置还是比较合适的。哟，飞鸟是直接拿2拔地主的大王。对，飞鸟可能是怕对方回2啊。打肯定就要打到底了，这样逍遥的机会就来了。是，看看他的处理啊。他手中是6个大王，他其实是4、8尖儿，4、8 K 尖儿，然后对3对尖儿没了，是吧？就是4、8 K 尖儿，8到 K， 对3对尖儿，是吧？对，他是那种牌啊。这个牌逍遥打对回对 K 其实不太好啊。从他的视角是断的5、7，其实还是调整单可能更好一点。哎，瑶宝应该知道他不是5了。对，飞鸟也得判断同伴肯定不是7呀，出的8道圈啊。对呀，同伴肯定不是单7，这4个5肯定不能动啊。对，知道同伴肯定比4大，那也不能炸呀。这个逍遥的打法就是我让你地主一张单都垫不进去。对啊，但是可能后期同伴用炸的可能性就肯定是偏低的啊。是的，其实真的地主过单圈的话，你同伴的炸还是用不出来，除非你怕撒尖一带，同伴对，就是同伴能走才行啊。是，对，哎，又是4个圈，对，4个7，刚才是4个7对4个5，好像5、6、8的底。单10，对，这个牌留炸没问题啊。对，上行牌力够强啊。对，就是哇红队在刚刚那样的一副牌有一个10分入账。我们继续看一下本副瑶宝3分能否打赢。逍遥就是要拿牌权，他就是不给。另外一桌有可能是头家3分补4个2，然后赢了1炸，就是4个5、4个2嘛。补起来，对，赢2炸，对，赢1炸啊，所以才赢2炸啊，7分，对。那重庆飞鸟俱乐部现在是
一个单局最高分的一个优势。对，而且这是他们的第2个赛点局了啊！如果能拿下的话，就可以直接进入到咱们夏季联赛的正赛阶段了。没错，这个牌腰宝出8回尖儿，哇，顶单2直接行尖儿的一个节奏。这个牌他的想法是什么呢？他想法是我如果打3带对的话，你管上我建单，我得过2圈单。那出个8不好吗？就是我的意思就是，比如说啊，你出2，我不管你了。我如果不管你的话，就是你单牌没得垫了，你就该。就2地主他的想法，2你不管我在3带对，我单牌过对8啊，单牌过尖儿，对牌过对8那也行。对他可能觉得我拆8的话，可能会让你过圈单。如果你会大王对齐，再有炸，我可能就比较被动。这牌腰宝打得好，就是我觉得先顶个尖儿或2更好一点。对，腰宝这牌打得好，就是对手大王那家他直接就反了一个单。对，他没有这个起别的牌型的想法，就是出2藏尖的一个效果啊，达成了啊。先打3带对的劣处是人家管上我得过2圈单，这样我过1圈就够了。是我这2圈单没有用，相当于小王2外面就一个大王，我先蹲个2啊，就是这种意思啊。非常好啊，这种想法非常好。比赛来到了本局第9副，现在比分是12比0，重庆飞鸟俱乐部领先12分。看看小妖会不会让一手呢？拆尖儿不太好啊。如果你是对圈对 K 对尖儿，现在拆尖儿挺好的。这个其实可以让一下上家啊，这张 K。对，看看小妖的规划吧。对，反正第1手是反春阶段，他管完之后，哎，9都上了。他就是为了很多选手为了防反春，其实没必要。就是如果人家的牌整，你先上2后上2让一手，你都走不了。你只有希望对方的牌型不整齐，你才有机会打赢这副牌啊。他们的想法可能就是防反春，我觉得可能就是啊。怕对方夸夸顺着连队那种特殊牌型。对，他就比如说飞机啊、连队啊这种特殊牌型，虽然有可能，其实概率是比较低的。其实现在小妖的牌力是不够的。对。哇，蓝队还以颜色的一个12分入账，现在比分来到12比12。哇，马上追平。风水轮流转，不定谁灿烂呀。对，就瑶宝刚才那副牌打赢的。对，逍遥3到10蹲对尖儿的话，地主就有机会了。应该会蹲对尖儿。蹲对尖儿我就炸你。对啊，但是炸了出7的。对，得考验它比7小。看看小妖现在的感觉啊，就是你只要敢出7，这个牌就有赢，因为7K 8王，然后对3对 K 啊，这就判断7是必出，是小于7的牌。就有的朋友说你3K 带4问8不就行了吗？那你得想后面啊，人家管上你怎么办？你出8人家出一张，你上王，你敢出3K 带4出对3吗？对，早晚得出7。对，好。真敢炸呀！好，再出7回王，对3回对 K。对，这个牌就小妖打出感觉来了，没错，确实是啊。这个牌其实作为咱们全国赛来讲比较鼓励，就是你判断它大概率不大的情况下，比如说人家明胜个什么大于8的牌，你炸肯定是瞎炸，就说你觉得它可能偏小，但是评估不了它是4啊7啊，建议你炸，因为搏一搏，因为多输就2分嘛，没错，你不管你就肯定输3分，对，我炸了你，我有可能赢5分啊，我就冒着多输2分的风险去搏一个5分的一个收益，是对，这个确实是，里外里比较合适的啊，对。同时，我们继续看向本局第10副牌，2支战队比分是12比12。本副飞鸟3分叫起，8、9圈尖儿啊，单牌还是偏多，调单没有任何问题啊。先过尖儿打下来2啊，让一手，就是慢慢看着啊，这个牌慢慢过啊。对，就是飞鸟的牌，就暂时外边没炸，他都赢不了，他必须得把对子呀或者顺子解决一下，顺子啊都看大或者解决掉啊，才有机会。还有对5对勾真好，对。
虽然大王4-2其实比较怕见单，其实对一路单的话，其实挺不舒服的。对，哇，3带1这牌，哎呦，不好赢，还真赢了。外面恰好上家廷长9，5到10大了。其实理论上不大，下家有3到尖的可能性。对，哎呀，这牌赢的真巧啊！赢的太巧了。对，我们刚才那副牌第9副没有分差哈。是啊。那另外一桌同方位的7-7啊，表现的也非常的出色。对。飞鸟是真稳呐。没错，地主胜率依旧很高，很高。同时，我们今天这场比赛是资格赛，2支战队单败淘汰。今天这场比赛决定着他们的夏季赛能走多远。没错，输了的回家，赢了的留下继续小组赛。对，北家应该会叫，牌型的整齐度太高了啊。80K， 哎，补的还不错，没有单张的压力，直接启动对子。如果对尖没在一起，这个牌就直赢了啊！就是闯一个对尖嘛。对，对尖只要不在一家，对6回对圈，对10回对尖，3带3带就打通了啊！对尖在一家，这个牌就被动了。那没办法，这个开牌最好的选择就是对子。对，开单没必要。对，好，小单3一出。表明主跑了啊，这位。对，9还是要过。2。哎，逍遥没有想到对方没有小王啊，哎，万没想到，这个就没机会了啊。对，其实他逍遥一直在规划，我是顺着吧，打多长啊，越长越好，那就这样。对，那我就不客气了，这回不要打对儿啊。不要打对呀，飞鸟！不对，这个牌大王漂亮，大王不敢打，是他断4断 K 啊，他可能会怕对方有炸的可能性。等一手。飞鸟太冷静了，这关键时刻这低级失误几乎为0，从来没犯过。对，你有的朋友一看，哎呦，同伴上对了，我来一对3吧，这个。咱们在全国赛上也是有过这种情况的出现啊。我们继续看向本局第12副瑶宝3分交起，看一下能否打赢。哇，2炸！对啊，看看他保留不保留这个4个9啊？如果保留4个9的话，6到10啊，单张肯定是更少一些。如果保留4个9的话，这个压力还是非常大的啊。先开对3啊，保留一下这个6到10区间的一个变化啊。我觉得大概率这4个9是不好留啊。对，哎，看看这个飞鸟的3带出来之后，它这个3个9下不下啊？现在从他的视角没有断章了，过仨9的话是直赢，因为5到10是明大的啊。好，仨圈儿哦，断章刚才有断章圈儿没见啊，现在见到圈儿是没有断章了。炸掉之后啊，5到10啊，出单回2顶单尖儿，3带1摆尾啊，是直赢1炸。哇，准备赢4个9，但我们看来很难啊。他是博对方胜个顺子，不可能啊，不造啊。外面断9了，地主下家农民出个3个4带，他不可能剩3到8了呀。咋想呢？对呀，这样就非常危险了。嘛回事儿啊？球想跟我对话一下天津话吗？好，红队在第11副打出了一个双赢，将比分改变了，来到了18比12。哇！继续看一下第12副。对，这副牌有可能又是红队的一个得分点啊！瑶宝这个牌输了，是不顶对8就肯定输了啊！飞鸟过对7了，有可能。对7，那这样的话，顶对尖儿的话，让一手还有机会。逍遥如果不动，这个牌地主是输牌。哇，顶对尖儿，
炸掉。炸掉的话得博上家的2张单，有1张是小于6的啊，2张牌必须得小于6。好，一人2张就够打了，漂亮！这副牌是一个大逆转啊，本来是没想到有可能能赢1炸的牌，变成有可能会输，然后反倒又赢了2炸啊！这副牌确实是反转比较强的一副牌。没错，本副牌。不知道会不会是山西阳泉棋牌协会的一个得分点？对。我们继续看向本局第13副，现在比分是18比12，重庆飞鸟俱乐部领先6分。小妖双王在手，还有2个2而已，会不会3分降级？确实，3圈 K 的底。哇，果然啊，咱们的山西阳泉在第12副赢得了一个2分，18比14。对，另外一桌应该是拆掉4张9，保赢1炸，还是问题不大的啊。小妖准备开对6过对勾回对 K 啊，这么一个思路。哎，见到对 K 之后啊，这副牌是8道圈明大。下家直接顶单2，哇，没动，飞机断章还有尖儿没见，不敢动啊。对呀，下家是4个尖带2单的可能性其实是不大的。如果他是4个尖爆2个单，那很有可能会开单回2，对，再启动飞机剩4个尖1个单。好，现在没有断章了，下家大概率是爆1对儿。哎，直接双盲已经提起来了，开炸，直接开单啊！因为对子的领域，它的对 K 是最大的了啊。3带单，3带1的话也可以啊，3带1也可以，见单上2再开9啊。你顶2的话，我就单双5顺6顺全控啊。哎，3个勾。回一下也可以啊，3个勾回一下开单圈儿，但是3个勾理论上是不大的啊，上家有3个圈的可能性。哎，3个勾一大，下家可能判断大概率是一对圈了啊。没错。13副是红队先手赢了7分啊。那这样的话，红队有一个12分满分的入账，扩大自己分数上的一个优势，来到了30比14。同时，我们看向小妖，感觉小妖现在状态有点下滑。对呀，这个牌下家爆对儿了，这个是一个没有考虑到的一个问题。他可能打着打着把下家剩2张给忘了，他只记到自己的对双王啊双 K 是大的了。哎呀，这副牌补的漂亮。对，单9。对，先说补个6啊，然后又补个炸弹。对，红队先手赢7分。他如果上2的话，就出个4等吧。对，出个4来过勾，过仨6。8道圈肯定过不去，是最小的顺的了，因为自己是4张棋。对，下家出过1张勾，上家出过1张 K 啊，其实就是，对，你要打8道尖儿，我仨6就大了。对，你要是一直打3带，我这个只要再漏1张勾啊，就够打了。对，这个牌就是慢慢等。对。等这个什么时候我的3带或者顺子做大啊？对，这就是地主视角的一个收集信息的过程。如果说飞鸟你又有仨尖儿，又有8道 K，那我这个牌就是炸一炸，让你大一下，然后，基本上用3个6就可以施展出来8道圈大的可能性比较高了。逍遥直接顶单2，他出个3，让同伴顶一下传对是不是更好啊？小妖提起了4个7，3、6、8。哎，这虚招0了。对，他可能怕下家剩个飞机偷跑吧？是，因为刚才上一副牌就下家逍遥那位2，然后飞机3带1啊。好，先出8道圈，这边自己4个7，见了9道 K，牌张尖儿没见。是的，那还得等，还得等。
看看飞鸟。这牌其实10道尖合适，说实话，因为什么？有一个中对对9，对，不用拆仨4了啊。对，10道尖儿，好，外边还是有3个尖的可能性啊。就是地主还是需要再等。看看飞鸟怎么考虑去送同伴啊？我觉得小妖可能判断下家仨4仨尖这种这种组合，对9，对圈儿，对，当你的牌剩的很少，你再敢出1对我就炸你，没毛病。对，因为你主跑你的张数都不够了。对，再出1对，现在炸掉3带对是最好的选择。对，上家出过10道尖儿。上家很难是4个尖拆掉。对。好，非常棒。对，这就是选手视角最佳的一个炸点。对，怕万一下家是仨尖一带呢，对吧？对，没错，这个是最佳的一个选择。好，本副牌没有产生任何的分差，我们继续将视角放向到本局的下一副。现在重庆飞鸟俱乐部是大比分领先啊！哇，小妖这个位置当了20多把农民，只当了4把地主。对。多炸牌型，2眼冒光，那是。哇，逍遥这个牌太被动了。俩5是不是好一点？俩5先把俩 K 过去，再过圈过尖儿。对，我们等待机会吧。15副牌，蓝队先手拿下了5分。这副牌是不是要把比分缩小？对，有可能。过尖儿，先手赢5分，哇！这5分怎么赢的？应该是一个不同方位较分。有可能。对，你看这个地主牌很难赢炸。对，除非这个摇宝把这个连对儿给送过来，才有机会啊。对，看看小妖，3带对4带2，可能更好一些啊。如果你想4带2的话，3带对是在同伴下家爆单更好一些。正好没漏6。逍遥不敢动，就是他剩俩6也不一定打得过下家，那边还有俩2呢啊。除了俩2还有圈应该。对呀，还有俩。没有圈和勾的话，这个牌还可以。对，你就博它是俩6啊，对，还有点，对，还有可能会动。好，8分。对，比分来到了30比22，两支战队目前分差只有8分了。缩小到1副牌之内啊，这个咱们就有机会啊。对。继续看向本局 B 桌的第16副，飞鸟尾教3分，4-7尖的底，上的还行。还可以。大牌的牌力足够，慢慢打啊。对，断5-8，单6进单 K。哇，直接见8了。哎呦，9露出来了。那 K 直接进来就看飞鸟的处理了。他要是防炸的话啊，得等；要不防炸，就是直接进小王等待了。是。好，直接上小王，没有炸就直赢了。对。还要闯一手10勾圈啊，这手牌是不明大的。对。对，其实有时候上家扛牌小于10的时候，地主是有一些感知的，对，会觉得你上家你为什么出9呢？是不是有炸弹呀？哇，6分的收益。那这样的话，比分来到36比22，两支战队目前分差又回到了14分啊。对，这个牌就是大王那家打了，然后出一张小3，让同伴过一张，那就不一样，局面就不一样了。对，我们继续看向本副牌，底牌有张小王。还有一个7，有个10。哎呦，小妖没敢叫啊！小妖叫起来是一个绝补，我的天哪！哇，这个牌飞鸟是特别擅长这个打这种难处理的牌。对。越考验我牌技，我越希望能处理这样的牌型。你看。飞鸟单5、单7、单8始终要拆2的，所以说他第一手就拆2，我就是为了调整单牌。是的，对，在调整单牌的过程中，我看看你外边有几大对儿。看看这个小王上不上啊？哎，哇，小妖还是
让同伴去消耗火力，然后呢自己做主跑一方。对。哎，姚宝3到9，3到7，对4对8，哎，他的思路5到9，5到9，3带1。哟，这3带1还挺。其实我觉得3到9对4对7对8，对4对7对 K， 这顺子又长，又不用打3带。对对，3到9对4对7对 K 可能更好一点。对，它是本身它就是对子的牌型啊。是的，还赢3分，再入账3分，39比22了。我们继续将视角放向本局的第18副。对，就是方位北家叫的，叫起来是直赢1仗。飞鸟也看了，我2个2，一个小王挂一尖儿吧，这个单排不够带。没错，对，而且怎么打你尖儿都不下，他只能是被迫选择让上家1圈。确实，哇，回个航天飞机撒尖儿，我这牌应该不会打春天吧？2分成交啊！先说这个2分成交，飞鸟是打春天得爬1圈儿，如何抉择？拼了！哇，我们看下家小妖的牌真整齐呀，776。哇，这个牌小妖敢不敢赌？也有机会赢，应该会啊。他既然这么排序了啊，如果他不想打春天的话，还有就开对3了，开对3回对2，我3带1，对，再次7分入账，剩12张啊，剩12张飞机摆尾啊，比分46比22，我们即将要迎来的是，有可能是 KO 的，没错，正好24分，应该还要再打1副，对对对。还要再打1副，对，因为我们必须要大于他的这个极限得分的值，对，必须要到25分的分差才行。对，就是大于等于25分，或者说大于24分就够了。对，蓝队先手拿下2分。哇，那这个牌小妖得赢10分，对，那赢不了，赢不了，赢不了。这个牌不符合赢10分的牌型，确实啊，你看这样的小牌特别难处理啊！咱们可以讨论一下啊。你说上行对尖、对2、对勾、对圈，大对子比较多，所以说小妖出单6吧，可以。对对对。当然，我们开单9，保留一下变化，可能更好。没问题，对，也没问题，因为你所有的单啊，单张不是说1圈就能收得过来的，没毛病。对，可以从稍微的对中间牌啊，再开到小牌。开对。哎，飞鸟只要尖有牌权，这个牌就地主就危险了。对，好，危机意识还是比较强啊。是，哎，开 K 吗？3是必走的。你开 K， 人家尖儿，你2，人家王，人再开单，你没办法，你还得拆圈或拆尖儿。对，哎，见 K 了，见 K 对圈就已经明大了，可以考虑拆尖儿。对，你上2的话也行，但是早晚还是得拆。对对，因为外面有一张 K 嘛，你早晚要拆尖儿。输了应该是这盘。就是小妖会过 K 啊。对，过 K 上尖儿，逍遥上尖儿。哎，好，上尖儿上的漂亮，好，上尖儿上的好。哎，但是没动啊。这样哎呦，逍遥拆30了，撒气大了。对。对，哎，小妖这个单尖上的好，对，这单尖上的比较灵性，对，刚好让逍遥这边这个想带2手牌的这个想法落空了。哎呀，哎呦，记错牌了。如果3带就好了。对，小妖可能觉得撒气不明大啊，然后哎，逍遥还在玩，为了求稳，对他剩4张是炸，人家肯定走了。对。体现一下自己的记牌能力，是绝尖儿了啊！没错，好，我们即将迎来的是重庆飞鸟俱乐部的一个获胜，我们也即将看到 KO。恭喜重庆飞鸟俱乐部拿下第5局比赛的胜利，获得本场比赛的胜利，进入到了我们本次勾勾斗地主冠军杯 S2 夏季赛资格赛的下一个阶段，进入到了我们的小组赛啊。对，这个也是赢分最高的一局，24分。对。所以说，按照飞鸟说的啊，就是他的团队现在在磨合期，其实也是有理由的啊。没错，毕竟换了队员，第一次正式亮相。是的，我们看向比分46比22，重庆飞鸟说终于迎来了我们的 KO。对，回敬了一个 KO 啊。对。哎，两支队伍还是关系不错啊。也是多年征战在赛场的一些个老朋友们啊。场上是对手啊，场下是朋友。对，
以牌会友的一个比赛啊。对，我们也希望2支战队在接下来能带给我们更加优秀的表现。反观另外一支山西阳泉棋牌协会，今天是单败淘汰赛。